开走！你刚不是叫我下车吗？你现在干嘛？富人车停大马路，破口大骂收费员，警方到场排解纠纷。下车了。我下车了，一样呢，一直你一直限制人家自由。富人不让收费员离开，不断拿手机狂拍，遭到员警拦阻，但他却伸手推警察，还扯口罩。他脱人家口罩，不要你伤害哦。我们涉嫌伤害。袁警朝脸部喷辣椒水，妇人立刻往后退，抓起三角锥砸过去，被袁警单手拨开，把人压制上铐。我讲不听，在那边跟人家打架，车离开就好，在那边吵。哎呀，袭警呢？这起冲突发生在屏东市永福路，妇人疑似并排停车，跟收费员爆发口角，甚至对袁警砸三角锥。突然情绪激动，并伸手拉下袁警口罩。及时交通锥优质远景妇人大马路上大吼大叫，还袭警，不仅眼睛因为辣椒水刺激痛到不行，最后还被依照妨害公务罪移送法办，悔不当初。记者张春华、王淑红屏登报道。我是哈允仪，不用说故事写自己的人生故事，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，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远仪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